这个视频我们来录一下换线啊。录换线之前，我们看一下我们勾到头这个位置，我再来给大家讲一下啊。我们先这个地方剪完针以后勾了5针，勾完5针的话，一定要记得我们在这个辫子针上我们要勾1针，现在是4针。看我们虽然这样看着感觉是说我们已经勾到边了，但是我们它这个我们仔细看，它是这个针的上边的这一针。所以说我们边上会有一个辫子针，就是起立针2个针的那个位置，我们也要给它勾出来1针。就是说在这个起立针的这个位置，我们要勾出来，就是说到这个位置我们现在是5个，我们在最边上这针勾出2针长针，我们入针的话就从这个地方入针就可以。这是我们最边上这一针，要在这个地方里边勾出2针来。看一下，这个地方是加针，然后这个地方是减针，然后中间是1、2、3、4、5个。好，但是我们要换线的时候，我们要是勾完1个加针以后，就是这个最边上勾完1针以后，在第二个勾第2个我们加针的时候，我们先退掉前2个线圈以后，就这样我们就要拿出另外一个颜色的线我就随便找了一个颜色，就给大家示范一下这个换线的方法。然后我们给它线头这样给它放在这里。我们直接就给它勾这个线头，勾过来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线给它拽紧一下。好，然后我们正常的勾1、2，勾2个辫子针，然后我们翻转过来。翻转过来的时候，我们也记得把这个线稍微拉紧一些。然后绕线我们正常的去勾，